自从有了微信之后，我就没有登录过 QQ 了。前段时间突然想起去登录的时候，发现密码忘了。在申诉时有一个问题：你的梦想是什么？可是已经10几年过去了，我已经不记得当初写了什么。于是我便随便填了一个钱，答案错误。于是我又填了爱情。